晚间几个最新现场要来看，这是70年代香港超红偶像团体温拿五虎晚间在小巨蛋举行的演唱会，五个加起来将近300岁的团员在台上是又唱又跳。不过全场最精彩的部分就是伍佰跟温拿五虎一起合跳《你是我的花朵》，而团员阿B的女儿也首次跟阿B一起上台合唱《只要你过得比我好》。 一身银色劲装出场，温拿五虎首次来台开唱，果然没有让歌迷失望。除了造型上年轻华丽，五个年龄加起来将近300岁团员还在台上又唱又跳。这次来台开唱，温拿五虎一连准备50首脍炙人口的歌曲。不过全场最精彩的就是特别来宾伍佰出场的这一段。 带领温拿五虎跟全场观众大跳《你是我的花朵》，让全场观众嗨翻天。不过整场演唱会还有个小小嘉宾现身，就是阿B钟镇涛五岁的女儿钟意。父女俩首次同台演唱《只要你过得比我好》，过得比我好，什么事都难不倒，所有快乐在你身边围绕。 演唱会除了节目丰富外，硬体设备也花了超过1000万台币打造，精心设计就是希望让歌迷度过一个难忘的夜晚。中天新闻台北吴国义SNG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